本节课程主要讲授刷涂、滚涂、压缩空气喷涂、高压无气喷涂四种涂装方式和部分船舶涂装缺陷。一、刷涂。刷涂是一种最简单的手工涂装方法。刷涂工具简单，操作方便，灵活，适用性强，应用较为普遍。但刷涂费时、费力、效率低，因而在大面积施工时往往被淘汰。刷涂的优点在于可涂装喷涂工具难以到达的地方和喷涂难以确保的地方，如各种沟槽、泄水孔、通气孔的边缘、型钢表面和狭小区域。在大面积喷涂前，上述部位应先刷涂一至两遍。刷涂还具有较强的渗透力，能使涂料渗透到细孔和缝隙中去，而当被涂表面有少量潮气时，刷涂能排挤水分，使涂料能较好的粘附于表面。刷涂的另一个优点是使涂料的浪费少，对环境的污染也较少。刷涂对于干性快、流平性较差的涂料不大适合，易留下明显的刷痕和影响涂层的平整性和美观。刷涂时使漆刷占有适量的涂料分配在相当的被涂表面，先横向扩展，然后纵向理顺，使涂料分布均匀，亦可先纵向扩展再横向理顺，循序渐进，不要遗漏。漆刷用过后如属物理固化涂料，可将涂料尽量排出，然后垂直旋浸在清水中，下次使用时甩干水分即可。如属化学固化涂料，则应用溶剂洗净后再垂直旋浸在同种溶剂中，注意不要使毛刷干固或使毛刷弯曲凌乱。二、滚涂。滚涂适用于因某些原因而难以喷涂的大平面的涂装。滚涂的效率低于喷涂，但高于刷涂。滚涂的涂料浪费少，对环境的污染也较少。滚涂的另一个突出的优点在于可较长距离进行作业，减少一部分搭建脚手架的麻烦。与刷涂相似，滚涂亦有较好的渗透力，但对于结构复杂和凹凸不平的表面，滚涂方式则受到限制。因而滚涂在船舶涂装中往往应用于船体外板、甲板和上层建筑外表。漆滚使用后的保养方法与漆刷的要求相同。三、压缩空气喷涂。压缩空气喷涂利用压缩空气将涂料从弧形容器中吸引或压迫至喷枪，涂料在喷嘴与空气混合并雾化，喷射在被涂表面，得到均匀分布的涂层。压缩空气喷涂的效率比刷涂和滚涂高得多，容易获得比较均匀的涂层。用于压缩空气喷涂的涂料要比刷涂和滚涂的涂料稀薄些，因此在一般涂料中需添加一部分稀释剂。在喷涂时，部分涂料喷溢到空气中和从被涂表面弹回到空气中，因此涂料的浪费较大，对环境的污染影响也较大，并且它没有刷涂和滚涂那种渗透性，故涂层附着力亦不如刷涂、滚涂。当有大风时，涂料吹散引起的浪费就更多。喷涂时所用压缩空气的压力、喷嘴的口径和角度、喷涂距离和稀释剂添加量等，可根据涂料产品说明书的要求来进行调整。喷枪运行的速度可按磨厚的要求
和成膜的情况而确定。使用压缩空气必须经过过滤，除去水分和油分，以免混入涂料之中，影响涂层质量。喷枪、容器和涂料经过的管路，在喷涂结束后，要立刻用溶剂进行清洗，以备后用。四、高压无气喷涂。高压无气喷涂通常是利用压缩空气作为动力，驱动高压泵，将涂料吸收并加压至10-25兆帕，通过高压软管和喷枪，最后经呈橄榄形孔的喷嘴喷出。当涂料离开喷嘴时，雾化成很细的微粒，喷射到被涂表面，形成均匀的涂膜。由于涂料通过高压泵被增至高压，而涂料本身不与压缩空气混合，这与用压缩空气雾化涂料的压缩空气喷涂完全不同，因此称之为高压无气喷涂。五、涂装典型缺陷。一、起泡。因为局部丧失附着力和从下涂层顶起而形成的圆顶状凸起，泡内可能含有液体、蒸汽、气体或晶体。可能的原因，多种原因和积累会导致起泡，包括与可溶性盐、可溶性颜料、腐蚀产物、残留溶剂和货物溶剂有关的渗透梯度、非渗透水泡与阴极玻璃、冷壁效应的热梯度以及压应力有关。预防措施，确保正确的表面处理和施工，对可溶性盐进行测试后，采用合适的涂层体系，考虑在特定环境中不同的起泡原因和积累的可能性。二、气泡。涂膜内的气泡看起来就像小水泡一样，这些可能是完整或破碎的，留下一个陨石坑，可以在过后的涂膜上发现，特别是喷涂或滚涂施工时易发生，这一点不应与起泡相混淆。可能的原因，不正确的施工、高粘度涂料体系、失败的角落和焊缝上的刷涂施工。预防措施，在施工整个涂层体系前，填补所有的裂纹和焊缝，对角落和焊接处采用刷涂施工预涂层。三、针孔。在漆膜上形成的碗状凹陷，不要与缩孔相混淆。可能的原因，涂料干燥过程中，内含空气或溶剂的气泡爆裂，留下小的陨石坑，涂层没有足够的时间流平，形成均匀的薄膜。预防措施，改善喷涂技术，涂装雾喷层在搅拌过程中避免空气进入，根据涂料制造商的建议添加稀释剂。四、热损伤。漆膜的变色、剥离或起泡以及一般的漆膜退化，可能的原因，因为背面燃烧、焊接而致的高温效应。预防措施，确保所有的焊接和燃烧都在喷漆之前完成。五、橘皮。一种均匀的有麻点的外观，特别是喷涂的涂层，漆膜的表面就像一个橘子皮。可能的原因，漆膜不流平，通常由不良的施工技术、不正确的溶剂混合或过高的触变性引起。预防措施，采用正确的施工技术和合适配方的涂料产品。六、流挂。一层油漆的一种狭窄的向下运动，经常从大量的油漆堆积中明显的出现，如裂缝和洞，在周围的表面已经凝固后
油漆继续流动。可能的原因，过度使用油漆，过度使用稀释剂，不正确或缺乏固化剂，或施工工艺差。预防措施，采取正确的施工技术和推荐的干磨厚度。七、结皮，在容器内的油漆表面形成一层皮，可能的原因，缺乏防剥皮剂，使用不密闭的容器，热的储存条件，经常出现在部分使用过的罐子里。预防措施，使用防结皮剂，按照规定的环境进行储存。八、起皱，涂膜干燥过程中表面产生皱纹，可能的原因，起皱常见于溶剂型油漆，可因前道涂层未充分固化前覆涂而产生，涂膜超厚，特别是纯酸涂料。预防措施，采用正确的涂层配套和涂料，按涂料制造商的建议，确保充分的混合、应用和固化。同学们，本节课的内容就讲到这里，我们下节课再见。